些小礼物要送给你。好，谢谢。推举方式在课程结束前选举。原则上，譬如说是3月29号回去那一天就要把班代选出来。那班代就是选出来以后，你就是第一届毕业，那个班代就是你们永远的班代。啊，1年改选一任，不是2年改选一任，你自己做，懂我意思？准备好，你认为你们这一组谁适合最组长？就指他，开始。强棒一击，全垒打出击；强棒一挥，展翅高飞。这是全部都用了。我再做一次，放就是伸出来，然后指着远方。谁要先？是就好了，你先上就可以了，那就先了。我们先了啊，是不是确定？我们先，他们会有压力。会的。好，第一组强棒队，强棒一出。谁与争锋？强棒一击，全垒打出击；强棒一挥，展翅高飞。强棒，强棒，强棒！第一组最棒。然后我们从一开始这样子啊，就是学到说，我们可以马上瞬间的进入状况，学到分工合作跟集思广益。然后这也是我们团队的默契，可以非常快速的融洽在一起。Boss， 突破极限 ，Boss， 追求卓越 ，Boss 队 ，Boss 队。Boss， 赞！我觉得这个就是跟我们在带领一个团队的时候，我觉得功课是一样的，就是每个同仁的专长一开始来的时候，其实对我们团队长来讲也是就是要从陌生到熟悉，然后慢慢探索，可能队员自己也不知道自己有这个专长或者有这样的潜力，那我们就是慢慢探索磨合哦。那我觉得是一开始就是说大家都想要为了共同的目标而努力，然后主动愿意付出。付出，然后贡献自己，我觉得这是一个团队一个非常重的意义。台柱2-1红，台柱2-1昂，台柱2-1昂。然后其实有这一项活动的所学习到的，就是说在团队当中，其实每个人的意见都是非常宝贵的。主动到位，其实就像一条船一样，可能你是船头，他是船尾，马上就组合上来。谢谢各位。好 ，OK， 这是各位的天性，可是你的人怎么训练？这是。那专业力这是硬的哦，这是说你事情哦。商圈的成交实力、量跟价，你会不会分析？你会查这个？市场预判力你会查？物件的价值、行销力，案子怎么查？案子的行销，买卖方怎么配对？价格怎么谈判？商圈能怎么建设完成？我相信这边在座的是高手，可是你们忘了2个字：复制，再忘了2个字：传承。所以未来会告诉大家，你浑身的功夫怎么复制，你浑身的功夫怎么传承。那复制需要什么工具、表单？那传承需要什么？经过什么样的文化内涵？要找到 key man， 你公司才有办法把你的东西传承，那由它来复制，发扬光大。一代传一代，才办法下去。所以我们各位想，如果说你今天想要把你的体系创大，你要想第一个规范，你们的起码的规范是要讲说，我规范不要多如牛毛，一个简单的规范办法出来，这个可以请 Kevin 分享。有机会了哈，以后规范开始思考，你店头有什么最基本的规范？以初期来讲，1个礼拜有哪1次或哪2次的会议是一定要到？那多久是什么东西一定要出来？一个商圈报告要出来。如果店头没有一个明文的规范，没有一个 routine， 人员觉得来上班，我爽就来上班，不爽就来上班，你会劣币驱逐良币。这第一个。第二个模仿，同情化。什么叫模仿？你店头没有渴望一个模仿，比如说店头都要学服务，就模仿成本版；店头要模仿开发，就学好成交好。你店头没有塑造一个可以让他模仿。啊，什么是强制？
当一个店头业绩到多少，明文规定业绩不到多少就 fire。这个物价这个陈慧他们的总经理叫施光明的施总，他们就会定期会淘汰人啊。公安销售没在淘汰，这个我们可以来聊聊天。加盟店不一定要同型化，但是这几个你脑袋里面一定要这几个，我相信各位都有啊。这是一个业务的流线，一个图，你可以想啊，规范、强制、模仿，对吧？规范、强制、模仿，我先讲模仿。你店头有没有一个叫做开发先生？店头有没有一个叫瓦纳先生？店头有没有一个叫做一刀史小姐？店头有没有一个见面谈公主？店头有没有一个叫做冒报道？我为什么把这个东西弄出来？你所有的业务的，他都有个专长，然后800往起跑的。你们店头有没有哪个业务？虽然他业绩不好，但是他做事量很强，有没有？虽然他事量不怎么样，但是他很会见面谈，有没有？虽然不会见面谈，也不会试量，但是很会跟人广闹，有没有？那不会广闹，不会见面谈，不会试量，但是很会怎样？对，他总是有专长，这个就是一个业务的形成。投资财、时机财、经营财都慢慢没有了，你剩下经营财的时候，那你的经营特色是什么？就要出来。什么经营？以业务动作来讲，就是从那个三角形，早上你们看的那个6个三角形业绩形成原理，慢慢的下一个漏斗，有没有？慢慢的下来，每一个步骤都要很到位，对吧？你都要赢家一点点才过得了。所以现在是讲经营本事，这是本事。现在这是硬碰硬的啦。现在你们觉得现在有时机财吗？有投资财吗？然后遇到个大波，忽然政府举进说奢侈税停征2个月后，大家到货，有可能吗？不可能嘛！利率下降，只要提出说你是穷人，无息贷款10年，有可能吗？不可能。取消实价登录，有可能吗？房仲业让你涨到10%，有可能吗？鼓励青年创业，优先行业到房仲业，房仲业绩好的，供1年保障10万，有可能吗？我们是受政府保护的企业吗？这一思考，说我们已经进入非常硬碰硬的时代，而且我们这行业还非常仇视的，我就各样了解了，那做低调的，所以要思考经营。如果说我们不懂经营，的企业家不懂做经营人心，经营自己的企业，政府觉得说你们是占到时机，你们是全台湾民众奋斗了100年，大部分的青年们占这个位置，可是你们对这个国家没有贡献，税收没贡献。如果说你觉得上完这堂课以后，你觉得这个感动服务很重要，这些人他是不愿意学呢，还是什么？你要教，如果透过一段时间教不行，就要给他摊牌。不是有个变化的是，叫他不要来上班，你在外面上班，不要值班，为什么？为什么？值班有什么？值班有没有值班的规定？他今天为什么会做业绩做那么高，然后他却不用服务？你要看他后面的业绩怎么来的，是真的经理来的吗？还是投资来的？过去他业绩做很高，你只看他结果，他的后面是什么？如果他真的是经理，可以不用服务经理，那厉害了。那我拜他为师，不用服务客户就可以做到业绩，那就2个可能，投资客户，不然自己买断。你要看他后面的业绩，他业绩都来自于什么？怎么样去拼命的去布点，去跟管理员布点，去发好服务客户，接到客户，给客户买的都是要自用的，长期放的。如果他客户是那种短进短出，短进短出，一个客户滚来滚去的，他说他业绩做很好，你还把他拜为神，那他觉得什么？你默许我将来也可以做业绩，懂我意思吗？所以这个原因，你们讲的是一个原因，要看后面的动机。所以这个变成说，你告诉我说，我感冒了怎么办？那感冒很多原因啊，可能是你晚睡啊，可能是你吃坏肚子啊，可能是你跟感冒人接触啊，可能是你长期的身体不健康，或是长期的作息不正常，要看什么原因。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这样你就知道了。所以你没办法针对问题，要看它后面。经营是一个很多东西的综合。但是第1道关卡是感动，感动是对内跟对外。我想过对内跟对外。因为感动式的服务，其实应该是说，就是我都看对方的需求，就是他应该是这么说好了，就是我刚刚讲的是从客户进门，然后可能我们就是当然就是
就是可能就是先喝咖啡啦、喝茶，我想这种礼貌性的服务是一定要的，对。那等到一个介绍完成之后，送客我说一定要送到让客户离开，车子离开，我们才就是才进办公室。那可能就是离开之后，也许发个简讯，那或是晚上再打个电话，就是问候他这样子。我就觉得哈，感动服务其实还可以做得更细致一点哈。我们房仲业其实更细致一点。像我们最近哈，我们店正在推什么？推啊，从消费者看到这个外观开始，就有点不一样，叫视觉上就不一样。视觉上我们就跟别人不一样。那视觉上可能有灯光啊什么等等的哈。那再来进入这个空间里面哈，嗅觉也不一样，有的人是花香嘛哈，有的人是那个茶香嘛，但是不要有咸酥鸡的香就好了哈，那就差很多。那再来是味觉也可能会不一样，这样子我们创造很多不同的，这个就会产生一种很大一种跟房仲业的差异化。我们可以给他咖啡，可以给他茶，可以给他冰水，可以给他很多的一个不同的一个选择。其实我想在座的每一个同学都知道怎么样去做到刚刚老师所讲的服务感的部分，让我们所有的客户能够在内心里面感受到那个叫贴切的服务、感动的服务。但是我们在我们的小组里面，我们小组刚好有两种形态的公司，一种形态是普专的，一个是高专的公司。那现在我们组里就有一个问题，为什么高专的公司在要求这个部分，这个要请教老师，这个困难重重。那在普专的公司，就这个部分，包括我们在中华宾士或者到那个这个百货公司的精品店，那个服务人员或许他的薪资只有2-3万块，但是他愿意去做感动服务。但我们一直在思考，为什么这些高专的人员，他的思考力，他或许2-3个月赚200-300万。那为什么他不愿意去做这样子？被要求这样子的一个形式来做感动服务，这个就是我们现在我们小组的要请教老师的部分。在你的店头，在你房子现场，或在你的店头，或在客户家里，那属于现场的服务。另外是离开了，你们两个离开了视线了，你怎么服务？第三个是客户嘴巴心里想，或是没有想过，想得不清楚，嘴巴没讲，你怎么超越他？这是3个情境，这个情境就会有这样的一个东西。如果你要跟客户维持长远关系，你就要常常去想客户来欠什么，能不能满足他。如果说你跟客户关系不长远，就是怎么样？就是付出一个额外行动。如果你只是要让满足客户的基石的东西，就这样。所以你要想，一个业务员，客户打电话来要查资料，你几分钟之内要查，或是客户在现场看你的房子，你如果让他得到资讯，如果即时回应跟明确沟通都没有做好，请问你的店头真的在做业绩吗？所以体验行销来了哦，客户跟你沟通，他除了要得到你的资讯以外，更得到什么？打动人心的共鸣。所以行销3.0有一本书在那写。以前是说这个产品多不错，以前卖车的时候说这车是安全耐撞，隔音很好，到时候怎么样？开这个车的人说是身份地位好的，所以说都在11点钟的时候，什么夜间新闻的时候广告 BMW 的新闻。现在呢，开这台车已经不是身份象征，也不是安全象征，是什么？一样哦。卖一个地堡的砖头，他妈是防弹的吗？防地震的吗？这种感觉，邻居的感觉，住在里面的感觉，跟人家讲在地堡的感觉，那种是价值。跟人家讲，也跟你讲说，以后卖一个房子，这个房子本身的特色你也会讲，谁来买你也会讲，可是怎么让客户买这个房子物超所值，我们不一定会讲，对吧？所以未来训练重点是什么？怎么让你的人透过异化，透过一些服务的 SP 的动作，让客户觉得说，我跟你买你很诚恳，跟你买消费很好。那另外这个房子的本身的价值，你讲得出来，你就是 OK 了。起码你跟其他公司比其他公司好，其他公司讲不出行情，你讲得出行情。其他公司服务我的时候爱理不理的，你很理我。其他公司跟我沟通，给我一大堆资料，又臭臭又薄薄的，又是你要你给我的是异化的感觉，你看起来乖乖的，所以我看起来我觉得你猜我愿意给你做，有没有可能？